在龙龟跑了这么久，还没接过第2天的预约单。我昨天晚上接了一个去南沙的预约单，现在过去装货了。总共就1个半的卡板，现在装好货了，过来这里几分钟就搞定了。收费站。 刚刚他们已经卸了一卡板了，但是它这个是手动叉车，必须要把叉车插上去，把它拉出来一点，才能放得下来了。在南沙灵山这边又接了一单拉管的，一到这里，老板又叫我开顶了。那个管呢有3.3米长，它这边只有吊机，只能吊了。 天了，妈的！哦，我去，红了，有个包了。我去，痛死了！好了，好了，好了。你们所说的穷死不拉浆，饿死不拉管，哎，现在单子都没有了，还有得挑吗？根本没得挑。我去，不是说3.3米吗？我3.7米的车厢怎么感觉装不下呢？執兩個嘢俾你少少佢啊！吓，要啊？有冇啊？有，有啊，就頂住個咯。你過嚟啦，你過嚟。刚刚老板就说拿2个木条把它顶住，现在已经顶住了，应该不怕了。现在是中午12点半了，想着把店充满，吃完饭再出发嘛。然后找了半天都没找到饭店，算了，不吃了，直接走了。现在我到了这个佛山市南海区这个顶天沙场这里一个码头这里卸货，拉2条管到这边来。好饿了，顶不住了，点了一份5块钱的青菜面来吃。等了差不多1个小时，又接了一单去中山古镇的。下陡坡路段站。现在在卸货了，而且有3个人一起卸，很快了。卸完货5点半左右，找个地方充电去。5点半是他们下班的高峰期了，全部是电机。现在充电好贵呀，7点之前都要1.5块一度电。先充一点点再说吧。BBQ 了哦，又要放空了哦。等了4个小时，一单都没看到。现在中山古镇都没单了吗？晚上只有几个小单。哎，走了走了走了。